贝小黑、小泽塔，你们快点回来，这海里的海浪很大，你们待在那里很危险。小赛罗哥哥，这海水真的太好玩了，你快点下来跟我们一起玩吧。你们快点上岸上来，海水一旦涨潮是很危险的。小赛罗哥哥放心吧，我们都会游泳的，没有事情的。这时的小泽塔还在继续的四处的走动着，玩耍着海水，突然受到海水的冲击，一不小心被冲到水深的地方去了。这里的水好深啊，贝小黑，快来救救我！这时的海浪也突然变大，小泽塔，我马上过去救你。由于海浪太大，岩石边缘太滑，贝小黑和小泽塔都没有爬上来。小赛罗则看到他们没有上岸，心里很是着急。我该怎么办啊？我该怎么救救他们啊？随着时间的过去，贝小黑和小泽塔一直游不到岸边。小赛罗哥哥，快点来救救我们啊！贝小黑、小泽塔，你们再坚持一会，我马上就来救你们。这时的小赛罗看到远处有一艘船，立马朝着船跑了过去。小赛罗纵身一跃，跳到了船上，开着船朝着贝小黑和小泽塔的方向驶去，成功的救下了贝小黑和小泽塔。你们两个坚持住，我们马上就到岸边了。小泽塔，你快点醒醒啊！小赛罗哥哥，都是我们不好，没有听你的话，我以后再也不在这么危险的地方玩耍了。经过小赛罗的及时抢救，小泽塔终于醒了过来。谢谢你，小赛罗哥哥，我以后再也不在这么危险的地方玩耍了。小朋友们，暑假期间我们不要到河边水边玩耍，一定要保障自己的安全哦。